塞班岛小机场坐飞机了。这是机场哟。上飞机前先称体重，这边都是小飞机，然后这边都是开飞机的。天宁岛的登机牌，应该是个地图。哦，登机了！小飞机好小啊！哇，不是个女飞行员吧？真的是，好厉害哟，好开心。Number 4。哦。先装 Number 4，随团。OK。Hello, good morning. 得踩着翅膀啊，踩着翅膀上飞机啊。天宁岛占地101平方公里，是北马里亚纳群岛的第2大岛，仅次于塞班岛。在二战回忆录上的中文叫提尼安岛。天宁岛是重要的军事要塞，也是日本国土的最后一道防线。就是101平方公里，就是比澳门啊，比其他的地方都大啊，但是它人口只有2500人啊。塞班岛168平方公里啊，生活了5万人啊。天宁岛101平方公里，就小40、50平方公里，但是人口只有2500人，就国内一个小区这么多人啊，2000多人，占据101平方公里，你想，所以大道大家看，大道你看不了人啊，老远一台车啊。哈发带就是你好，欢迎到天津市啊！你别看你们2000人呢，行政单位是个市啊，最大行政长官是市长啊。我们现在跑这个大道叫什么啊？叫百老汇大道啊，笔直贯穿整个海岛啊。天岛开车一般不转弯啊，就笔直开就 OK 了。天岛没有红绿灯啊，到那个岔道口那块儿，它竖一个红色牌子，行驶道口或者干什么啊，或者你就停1秒2秒钟看看，没有车你就走啊，就这么简单啊。自己控制啊，所以这个岛一年不会发生任何交通事故啊，一年不来一场啊，玉兔台风，啊，这个就像那个龙卷风啊，天宁岛就是龙卷风的眼睛啊，重创这个岛啊，所以说这个树木啊受到一定的损伤，但是没有问题，海上风景都没有什么变动啊。哇，好有蓝啊！我怎么觉得比塞班的还蓝呢？比塞班的还蓝啊！说这儿的海滩2个小时变一种颜色，那个是山羊岛，上面有很多野生的山羊，还有椰子蟹。蓝啊，这太蓝了！我们觉得比昨天还蓝哟。后悔吗？没带潜水装。有点后悔没带潜水装。哇，这个真的是太好看了。天宁岛。当然，这儿浮潜真的会扎脚，而且底下马上就全是珊瑚。当然那边有海滩。哇，好蓝哦！Colorful, we celebrate the time away.
till we finally can see the rising of the day. And we hope the feeling in our hearts is here to stay. 那儿的沙子肯定很细，透过这个都能看到有鱼哎。145度，北纬15度，差不多赤道了。靠近赤道，141啊。